这是近期我们医院儿科门诊的常态。门诊有很多支原体的孩子，很多孩子都在咳嗽、雾化。关于雾化药呢，每一个家长都应该知道的。最常用的雾化药有哪几种？分别来治疗什么？具体怎么用？有哪些注意事项呢？4种药一条视频讲清楚。第一种，布地奈德，可以减轻气道炎症反应，来缓解喘息、气促等症状。同样，它也是急性喉炎的救命药。儿童的起始剂量一次0.5到1毫克。症状改善以后，减量为一次0.25到0.5毫克，一天2次。布地奈德可以和生理盐水、特布他林、沙丁胺醇或者异丙脱溴胺混合使用。第二种，盐酸特布他林，支气管扩张剂，可用于喘息性疾病，像支气管哮喘、肺炎等。有些孩子呢，一有呼吸道感染就很容易出现喘息，这时呢，就很有可能用到这个药。用法呢，20公斤以下的孩子每次1毫升，一天最多4次。如果孩子大于20公斤或者成人，每次2毫升，每天3次。用这个药的时候呢，要注意它的不良反应，有一部分孩子会出现震颤、痉挛、心动过速等等，但是一般情况下停药以后会逐渐的好转。第三，异丙脱溴胺也是一种支气管扩张剂，可用于肺炎、毛细支气管炎、喘息性支气管炎等等。第四，乙酰半胱氨酸，这个药非常特别。特别的是，它的味道很像臭鸡蛋的味道，但是呢，有化痰的作用，特别是当孩子痰液粘稠不易咳出的时候，可以雾化。雾化完之后呢，建议加强拍背，鼓励孩子将痰液咳出。关于雾化药，您还有什么问题？欢迎评论区讨论。